社区事务署的一联通手机应用程序自2015年推出以来，共接到了13万项的反馈。接下来，网站和手机应用程序会增添新的功能，让公众提交反馈和查询社区咨询时更便利。一联通网站和手机应用程序的新功能包括能够查看当时当局是否已经接到了反馈，哪个部门正在处理或问题是否已经解决。主管社区事务署的文化社区及青年部长傅凯燕出席社区事务颁奖礼的时候宣布了这个消息。有一些这个公共设施需要改善的话，我们就希望是说这些居民呢可以提出一些意见，跟我们的这些公共组织呢共同的来商讨这个适合的解决方案。一联通手机应用程序每个月平均会接到100宗有关共享脚踏车的反馈，当局正同陆路交通管理局以及共享脚踏车业者合作，找出最好的解决办法。